媳妇儿，给我画幅画呗。咋的了？你画啥呀，大哥？没有时间，没有时间，没有。你给别没有？你别给别人画，你有时间？没有，很多很多画。没有。哎呀，本来寻思今天去超市给你买巧克力，给你买蛋糕，给你买好吃。算了，不买，不买，不买。你想不想爸爸？不想爸爸。你想不想妈妈？不想妈妈。你不想爸爸不想妈妈，你回什么家呀？你不给我们发视频吗？你是要回家吗？这么劲儿你就不想爸爸不想妈妈了？你看你回，看你虎妈回家不揍你的，打屁股蛋。你说想爸爸？想爸爸。你说想妈妈？想妈妈。嗯。想丽娜。想丽娜。行了，那行了，那你就不能挨揍了。你说拜拜。Nice. 天哪，终于又吃到美味的蛤了。好吃吗？开心吗？啊？衣服买了，是那个，你上边去，羞不羞？谁听懂了？有人听懂吗？